剧版的，不要说他没看过，我也没看过，但他们都是十一生当中一定要看的。对，讲讲潘老师，因为来日无多。哈哈哈哈哈！所以你一定要，你医生要结束已经快了，一定要带他来看一次。没有，你这样乱讲，没有这个要声光的感觉是非常好，而且在视觉效果上确实很棒。这个是非常难得的机会，因为就是小朋友在这个成长过程里面，刚好对他来讲是建议免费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影响，因为在台湾很难现场。对，一般看的话，你可能要买机票飞到纽约啊，去百老汇，然后所以难得有这个机会，一定要就带他们来看。对啊，就是因为这样，所以才要特别这样带他们来。啊，刚好因为都送在一起，昨天我来带我女儿看电影版。真的啊，正好因为那个舞台剧版的剧情稍微不一样，比较抽象地方，所以小孩子呢先看过电影版，他已经掌握完整的剧情了。今天再看舞台剧版的，应该就很容易进入。好哎，对，看不太出来，对不对？他拜托嘞，我也是文青，好不好？我以前高中毕业来台北念书啊，当时。对我最大的向往就是说台北的舞台剧演出非常多，所以我那时候蛮热衷的。后来因为忙，所以就比较少机会啊。现在的娱乐呢，都已经要连老婆小孩一起，所以难得哎，这个是大人小孩都是的。所以呢，久违的，你说舞台剧，我大概整我看可能十年没有看过舞台剧。你没有时间看吗？啊，我上一次看的是《悲惨世界》，也是在那边演出。对，等于被多久以前了？他差不多是十年前，三年前都还没小巨蛋啊，所以等于从非常时间结束以后到现在，等于是再一次来小巨蛋看舞台。这个有这么好的剧，基本上也不要太刻意去麻烦别人。我跟潘老师为人跟品性，大家都懂，就是说公关票要拿一定都有办法，但是我们干这种事，我们是实际花钱。踩地铁，好，义务活动，好，不要给我那种公关票，拿了位置会还给你，我一定。我那个我肯定已经开完，我一定坚持要自己花钱。你干不就早点拿公关票来？没有，就像有的，我买太早，就像有的艺人出不出发说，燕哥地址给我寄两本去你家，不要，我一定要自己花钱去买，我一定自己要去出去买，对呀。听不下去了，你是不是想要结束访问？好了 ，OK， 好，非常好。对呀、啊，下次有机会再去，大家一起去啊，一起去请。请约你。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。潘老师长得这么健壮，应该是这块料。对，是。好，下次要一起去哦，好不好？好， okay, 谢谢大家，谢谢。